我一直觉得我好好，你说你说唱，你说明明白白我的心，明明白白我的心，渴望一份真感情，你有一双温柔的眼睛，你善解人意的心情。但是你知道这首歌是成龙跟陈淑桦唱的是吗？不是吗？我跟成龙唱的是在我身边。来，来人呐，拖下去。师兄。对，师妹。哦，你是哥。哦，叫某个妹妹，叫前辈啊你。哎呀，皮肤保持很好嘛。真的蛮好的。哎，最小站，我承受不住。也可以不要你。哦，谢谢。好开心，好开心。那么多歌那么好听，其实我一直觉得我好好。你说，唱，你说，明明白白我的心，明明白白我的心，渴望一份真感情。你有一双温柔的眼睛，你善解人意。我怎么突然？但是你知道这首歌是成龙跟陈淑桦唱的是吗？不是吗？我跟成龙唱的是在我身边。来，来人呐，拖下去。对不起，我刚刚唱错歌了。道歉。真的是不会，他人很好，他还唱得很好。这是你人生当中最糗的一次吗？不是，我跟你讲，我这种事情还真的很多次。我有一次对着迪克牛仔唱康康的歌，他接下来要拍片了。对啊，有没有给他什么建议？他来抢，像前辈啊，前辈，没什么好建议的，拜托，她就是个很会演的女子啊。他说不喜欢看鬼片，我也不爱看，你也不爱看鬼片，所以我是不会帮他包场的。没有，我跟你讲，我会包，但是我不会邀任何人进去。包给鬼看。昨天就走那个首领路线，然后先去一个酒吧，因为那个应该就是要很在地的人，就是可能甚至连在地的人都不见得知道的一个酒吧，就还蛮隐秘的这样子。我觉得小孩啊，就是跟我距离越近，我的牵挂其实越多。就比如说我现在在高雄，然后他们在台北，我就觉得那个距离拉好远，我就真的有比较有那种未单身的感觉。对，但是如果我工作的时候，然后他们可能就是啊，我在工作的地方，他们在饭店，我就还是那个挂，还是会挂念。